这一场主要就是来讲说，我们也是，这也是一个 open source 的工具。好，然后他其实刚刚那个林老师已经有稍微剧透了一下，他就是一个可以让你就是转换任何的资料，就是你任何的医疗资料，你就可以透过这个工具，然后把它用很简单的方式把它转成 FHIR。好，那我们这一场议程总有两个讲者 ，OK， 就是这个 FHIR 的这个 conversion， 就是 universal conversion kit， 那其实是由我，然后还有就是。来，这个 Lucky Pig， 好，由他来那个，就是我们俩总就是一起开发的，对啊，所以等一下有一部分会让他来讲，然后我会先讲前面的部分 ，OK， 然后这个是 QA 的那个 QR code， 所以如果大家有什么 QA 的话，就可以在上面就是登录上去，就可以扫 QR code， 然后把问题打上去，然后我会回答这样子。好，然后我自己的话，我先做自我介绍，我叫 Loris， 对，那我。事实上 ，Cost Cub 来蛮久的。我以前是 Cost Cub 线路组的工人，然后有一段时间跑去业界，然后一直到这几年又回来，就是 Cost Cub 就是参加活动啊，然后摆摊啊这样子。好，那我其他的资料就不多讲啊，因为这一场毕竟还是社群的议程，然后可能比较需要就是稍微可以提一点，就是目前我是那个台湾的 Core IG 就是核心规范的制定者之一这样子。好，然后下面有我自己的，就是下面我的官网，就是有兴趣的话可以随便看一下。好，那开始之前我想要先做个 survey， 就是说在场在场的各位，就是你们是做 AI 的，帮我举个手，有人做 AI 的吗？对 AI 的话，我们会遇到很多的麻烦，是那个一开始会拿到很多很杂的资料，然后去做清洗嘛，对不对？然后那个资料光是转换就花上很多时间，然后浪费很多时间这样子。好，然后你是医疗研究人员的有吗？医疗研究人员有，好，所以医疗研究人员一样也有收集不完的临床资料嘛，就是一大堆东西。好，然后你是咨询室人员，有人跟咨询室比较熟的吗？医院咨询室。好，那为什么我提到医院咨询室？因为医院里面的那个他们很多系统 DB schema 就乱七八糟，对。然后基本上我们只要跟医院去做借接这些资料的话，就我们只要想要做什么新功能，然后咨询室的人就一直跳脚，因为他们里面的东西实在太乱了。好，然后在场有没有学生的？医学系、医资系、医工系的学生。好，如果你对医学资讯这行业充满了憧憬，觉得可以去写很棒的系统可以救人的话，醒醒吧。好 ，OK。好，那为什么我要这样讲？我们先从一个背景故事说起。好，那这个的话，有这资料可能有些人看过，有些人没看过。这个是我们健康存者的原始，就是健康存者它 SD 后面的资料。好，那相信在场大家都应该有，就是都会写程式吧？会吗？有人不会写程式吗？好，有人会写程式吗？应该蛮多的吧。好 ，OK， 那我们一般在设计这个资料的这个 schema 的时候，通常我们会选择就是用比较有意义的名称嘛，就是例如说可能是病的名字就是 patient name 嘛，然后甚至就是 birthday 之类的。好，然后这个是我们国家的健康存折的这个资料，好，它就是一个它的栏位名称就是 R0.1、R0.2、R1.1、R1.2， 然后一路 R 到底。然后 R 到底之后呢，它还会有另外一张那个栏位定义的那个表格，然后告诉你说，好 ，R1.1 是什么东西 ，R1.2 是什么东西 ，R1.3 是什么东西。所以，好，台科大的那个铃声那么电音吗？好 ，Anyway， 就是所以说，其实我们在看这些资料的时候，我们工程师如果碰到这些资料，第一个会干嘛？第一个一定会骂说这个东西是谁写的，因为原则上你要如果要去对这些资料，然后又要去对那个他那张表格，我们很容易对到什么？对到乱掉嘛。然后对到乱掉的话，基本上我们在做后续的系统开发上面，其实也会非常的不方便。好，那因为事实上哦，这个东西不是只有健康存折，这东西你就把它想象一下，我们目前的大多数的医院，它不会到那么夸张，但是其实我们大多数的医院，因为医院有大医院、小医院、有诊所嘛，那有一些医院的系统是自己写的，有一些系统是外包给人家写的，可能是给厂商做的。那每一间系统的，就是每一间系统做的东西都不一样，所以他们的 data schema 都做的不一样。好，那这就导致什么？当我们今天资料去做交换的时候，好不好做交换？不好做交换，因为 schema 长得全部都不一样，格式啊什么乱七八糟长得不一样。那以传统的做法来讲，我们就是需要两间公司或者是公司跟医院，反正就是两边的人要坐下来，然后谈一下 API 怎么接啦，然后接一接之后，我们再去 debug， 然后花一堆时间。好，那所以因为其实很麻烦啊，所以说后面
最近大概这两年卫福部他导入的那个 FHIR 国际标准啊，但中间有很多故事，那只因为时间关系，我在这边就略过不提。OK， 所以FHIR 国际标准这件事情，我想应该大家都有看过新闻，就有看到这样子。那 FHIR 这个标准，事实上它看起来好像目前还离我们还很远，对不对？那我想问一下，在座有没有 iPhone？ 有用 iPhone 吗？把 iPhone 举起来好不好？好，还蛮多用 iPhone。iPhone 里面是一个叫 Health 的 Healthcare 的那个 App 嘛，那个健康 APP。那健康的 App， 事实上它底层就是走就是 FHIR。还有没有带那个 Apple Watch 的 ？Apple Watch 它走那个心电图，它不是有那个心电图 EEC 的那个资料，它底层也是 FHIR 资料。所以这代表说，他们现在走这个国际标准之后，你就可以直接进去用这个标准，然后去捞你的这些生理量测资料啊，然后去捞你的这个病理资料，就很方便。好，那 FHIR 好处是什么？它其实就是一个结构简单，然后它很清晰易懂。OK， 就是这是它的结构，我们可以看得到说它的话术在哪里？好，在这里。好，我们可以看得到它的结构，事实上就是它是一个很规范的一个树状的结构。然后这结构里面，它包含说它的你的栏位名称、你的 schema 长怎样，那个资料结构，然后还有它对应的数量，一对一、一对多，然后必填、非必填，还有它的 data type， 就是它的那个资料形态，然后各式各样，然后它还有那一些规定。还有一些那个 constraints 一些规则都帮你定到非常清楚，所以事实上 FHIR 它的结构就是说它上手难度事实上是不高，就是你基本上你只要会写 code， 然后你再读一下它的文件，其实你要上手 FHIR 是一件很好上手的事情。那听起来这东西是一个很棒的解决方案嘛，就是我们可以把就是资料那转成 FHIR， 然后我们就可以拿去做交换，这听起来是很理想的东西。但是事实上现行各医院各系统 data schema 就乱七八糟。好，问题啦，这个是我从某一间医院，就是我们跟他们接 API 的时候，某一间医院他们给我们的 API 格式，然后这个 API 的格式，事实上就这个 schema 事实上是已经我跟他们谈过好几次，就是讨论过好几次，然后来来回回修正好它的这一个版本。好，那这个版本我们可以看得到说，其实它的第一个它的资料格式其实是它格式其实是有点乱的。举例来说，我们的检验值，我们那个抽血或者是去做医院做检验，它检验指数是有很多种格式嘛，有数字的，然后有范围区间的，有什么秒数时间的，还有那个 negative positive 那种阳性阴性的。好，那这么多形态，事实上在某一些医院里面，南部某一间医院，他们光是放这个资料形态，就是表示这个资料形态是整数，是整数有没有上下限，就是来自那个字串。他们光是表示资料形态，他们就在 DB 里面用了三个栏位去表示这一笔资料的形态是什么。OK， 那在这样的情况底下，我们就可以看到说，事实上，以目前系统，就是医院里面现行各的系统，他们这种很乱的资料，或者是说这种很肥的资料，那我们要去做转换是一件不容易的事情。OK， 我要怎么把它转成 FHIR？ 又或者是说，今天我如果是因为刚刚我有提到有问到那个医疗研究人员嘛，有那个临床人员嘛，那当今天我们去收案的时候，或者是我们从医院或者说从其他厂商抓这个资料进来的时候，我们收到临床资料可能是很多很杂的。甚至是说，像我在做 AI 的时候 ，AI 它有可能它收集到不是只有临床资料，它可能还是例如说讲，可能假设我需要我有个命题是说，好，可能是空气污染对于癌症可能对肺癌的这个影响有多大？好，那我可能我除了要去收集这些肺癌的资料之外，我还需要去收集这些天气资料、气象资料，还有很多各式各样人口资料。好。那这些很多资料组合起来，事实上我们可以看得到说，它现在就是一个多维度的，就是比较多维度的巨量的一个资料。那这些资料呢，我们如果照正常的AI 的演算的这个就是 model 的训练的这个流程来讲，我们会发现说，我们在所有的 AI 的训练，或者是说我们在所有的这个资料借接整合过程中，最麻烦的一个点，往往是最一开始你要去做这个资料清洗、资料整理的这个步骤。好，你光呢就是会做到，就是会做到很想死。那最惨的是这个东西，你每收一次资料，你就要重新再做一次；你每训练一个新的 model， 你要再做一次。所以它其实会浪费非常多的时间。好，所以，后来就有人想说，所以这件事情问题就在于说，我们要怎么样去转换这个，用很简单的方式把它去转成 FHIR。那可能有会员就会想到说，那微软爸爸、Google 爸爸，就是各大厂不是有做一些现成的工具嘛，对不对？好，那这个东西是一个微软它做出来的一个 FHIR converter。那我们可以看一下事实上以现行的 FHIR converter， 因为其实我那个时候在转一些资料的时候，我有遇到一样的问题。那我一开始我是先去找现成的网络上的一些工具，那这个应该是微软它应该做的比较早，那是 FHIR converter 的东西。然后，但是它在早期的版本，它其实只支援就是
某一个标准对另外一个标准的转换，例如说你可能是 HO7 转 fire， CDR2 转 fire， 或者是其他的标准转 fire。 那事实上以现行的各大厂商来讲的话，微软这样搞，就是微软的工具是这样。那 Google 它有一个 healthcare engine HDE， OK， 那 HDE 的这个 engine 它也是这样， 它里面的转换引擎它也是从 A 标转换到 B 标准。可这件事情如果我们是医院，或者是有些医院，或者是有一些这种诊所，他们就会出来跳脚，就是说哎，那我现行的资料如果 我又不是 CDA， 或者是我又不是其他的 standard 怎么办？我就是资料库那些很 legacy 的资料，那怎么办？那这还是没办法转啦、啊、OK。 所以像 Fire Converter， 它事实上这个微软的 Fire Converter， 它事实上它还有一个工具，它有办法让你把 legacy 资料转成 Fire 资料，但是它很麻烦，是它有一个 template 的 engine，就是你要去学会它那个模板引擎的那个语法，然后学会那个语法之后呢，然后再去写一些设定啊，然后反正 eventually 你还是要写 code， 然后你要写一堆 code 之后，然后再去验证说，就是把它转过来，然后再去验证说你这东西转出来的东你转出来的这包 fire 数是符合标准。对，因为你转出来之后，事实上它还没有办法去 validate， 就是说这个东西，假设我要让它符合 code IG， 或者是我要让它符合某一个标准的情况底下，或让它符合某一个规范的情况底下，那我做出来的东西，我有没有办法去符合这个标准？这其实是一个问号，没有人知道。好，所以事实上我们就发现一件事情，就是说 fire 这个转换工具它有没有效，其实它是取决于它在使用的这个难易度。OK， 就是说你当然如果一个工具它好上手的话，那我们当然在转换上面它的效率就可以很高，我们就很快速的去导入就是大量的这个转换。OK， 所以我们的工具就是我那时候就写了一个就是万用转换工具，我就想说有没有办法去开发一个万用转换工具。好，所以这个东西就出来，它叫 Fire Universal Conversion Kit。 好，听起来很难念对不对？我有个很简单的念法， OK， 我们就取第一个字的缩写，就是对 ，fire， 然后 fire 是 F 嘛 ，universal， 然后 conversion 跟 kit， 好，这我们的 project FUCK 就出来了。好，然后这个是我们的，这就是我们的一个万用转换工具。然后要提醒大家，不要忘记那个点 ，OK， 如果少那个点，可能意思会不太一样 ，OK。好，那这个是我的 repository， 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扫上看 ，OK。好，那我们这个 tool 是什么东西呢？它本质上就是一个，它可以用很简单的方式，就是你只要告诉他说你现有的这个 schema DB schema 长怎样，或者说你它的资料来源甚至也不一定是 DB， 它可能是 CSV 啊，它可以是 Excel 啊，或者是其他的资料。好，那你只要告诉他你的资料长怎样，那他透过这个引擎，他就有办法帮你把资料把它转成 fire， 而且它可以做，它可以被封装成是一个 API 的形式，然后你可以用，就它可以被封装成是一个 API 或 Web Service 的形式，所以你就可以套那个自动化的流程，然后去做完全自动转换。OK， 然后就是大概像这样，下面这一串就是一个标准的一个 fire 资料。那事实上就是你不管你现有资料长怎样，它都有办法帮你标准化成像这样子的格式。OK， 好，那个时候我们在设计这个工具的时候，其实我大概有列出了几个痛点。第一个是它要非常，就是我希望我的工具要能很简单，就要能非常简单的去做使用。OK， 所以第一个它的最大准则就是 fuck is easy as fuck。OK， 就是一定是最简单的，就是它你要使用它，就是它的使用方式一定最简单，就是我们不要太多哦，一下子要你学语法引，要学那个模板引擎，然后一下子要学其他有的没的东西，都不用。然后第二个是它要能把任意的资料转成 fire 资料，因为我如果做出的东西只是还是一样从 A 标准转 B 标准，那大家就干脆直接去用现成的工具就好了，根本不用来用我的东西了。好，然后第三个是说针对，因为其实医疗的场域是比较复杂的，就是有时候各院或者是说各个医疗情境里面，它会需要用到的这个资料，或者是说它会需要套用到的规则，可能都或者是流程都不太一样，所以这个转换工具它必须要有一定程度的弹性，你可能可以在上面套一些像是 pipeline， 或者是说你可以在上面套一些就是 plugin， 然后去增加它的这个相容性跟资源性这样子。然后第四个是因为它是个本土化的工具，所以它当然一定要支援就是台湾的核心规范，就是 CoreIG 的部分。好，所以这里就是它的就是一个架构图。那架构图其实我们把这个工具分成四个 layer 来看，第一个 layer 它是 source layer， 就是那个资料来源。那以传统的那个资料来源来讲的话，通常我们就是 CSV 或者是 SQL 或者是就是这种文字类的资料。那
在这里的话，我们是支援 XML、JSON， 然后 SQL 或者是 NoSQL 的资料，然后 CSV 的资料，就是基本上主流的资料，你可以把它就是当成你的 data source 倒进来。那倒进来之后呢，中间这是 process layer， 这里是最主要在做处理的地方。那当你的原始资料进来之后呢，首先像我们在刚提到在 AI 情境，你可能会需要针对一些资料做清洗，或者是针对一些资料做筛选，所以我们这里有设计一个 preprocessors 的部分，就是你可以针对资料去做一个预处理。那预处理完之后，资料进来，我们就会来到一个 resource injector。那上面这里它是一个 resource 的 template， 就是事实上我们的工具里面以就是它有一个 built-in 的，就是一个 pre-built 好的，就是从那个 Fire 的那个官网上面下载下来的一个 template 的一个资料。然后呢，CoreIG 的 template 我们有整合在里面，所以事实上，如果你想要用套用现成公版的 template 的话，那你就可以直接从这边去做使用。那如果说你有你自己的 template， 你可能有你自己的情境，有你自己的 resource template 要去使用的话，你就在这边自己去做设定。那它会把你喂进来的资料呢，然后套用到那个 template 上面，然后把它标准化成 file 的资料。OK， 然后下面的部分是 terminology service， 因为像我们有些检验检查嘛，或者是我们要嘛，它可能都会有不同的 code system， 它会有不同的码。那个码可能我们院内有院内码，然后院外有所谓的健保码、国际码，各式各样的码。那我们这里也有一个 terminology service 的机制，可以让你去把它整合进去，就是你可以，例如说我可以进去的资料是院内码，然后我出来 file 资料，我就自动把它转换成健保码或者是国际码。这样子，好，所以它有一个这样的机制。那最后我们把这些机制全部透过这个 injector 把它整合在一起之后，只要吐出来，我们就会有一个 generate layer。那在这里的阶段的话，这个 generator 它会负责去产生那个 fire 的 bundle。那这个 fire bundle 原则上它预设是一个 fire 的一个 transaction， 就是它是一个预设的一个批次处理的一个 transaction， 那个 transaction bundle。那如果说你想要的话，你也可以把它转换成一个 document bundle 这样子。那这资料 generate 完之后呢，这里当然就会有来到一个 validator 阶段。那其实这个 validator 它是选填的 ，OK， 所以如果你有要套 validator， 你就套；如果你不想套的话，那就没关系，就可以直接走到后面去。那最后就是 output layer。那 output 的部分的话，我们有支援两个，一个是你可以直接把它上传到 Fire 的 storage 里面去。哦，那这个 Fire server 它可能是云上面的，它可能是你自己架的 ，OK， 或者是医院院内的都不管 ，OK。或者是说，如果你今天不想要，你想要直接把它输出出来的话，你也可以就是把它输出到我们的这个档案里面去。所以这个是整个 Fark 的架构是长这样。好，那我们如果更具体来看它的技术细节的话，事实上，它里面有分这几个，一个是我们会有一个设定档，那这个设定档里面它会有不同的，就是它会有不同的这个function的区块，然后你可以在里面去写上你自己的东西。对，那像这里来讲的话，这个我们一般进来，它这里会有一个 global 的一个预处理器，那它是针对整 file 整体的值，就是你进来这一整包资料去做整体的预处理。OK， 那再来的话，它就会有一个迭代器去迭代每一笔资料，然后迭代完，它迭代进来之后呢，它会有就是它还会有一个预处理器是针对那个 field， 就是栏位层级的，所以事实上你资料进来，你可以先对整体的资料做一次预处理，然后可能等到就是栏位。可能等到这个栏位的这个预处理器的时候，你可以再针对某一些栏位再去给它做一些细部的一些处置这样子。那这个处理完之后会进到这个 injector 的部分，那你可以在这边去设定你的这个栏位的，就是你的原始栏位跟你的目标栏位是什么，然后上面这里会有一个 resource 的这个 generator 的部分。好，那这里你可以去在这里去制定你自己的那个 resource template， 然后最后它这里就会 generate 出来变成一个 file data， 然后你可以透过 uploader 去上传到就是某一台 file server， 或者就直接去 response 回来这样。好，那再来我们讲完架构之后，我们就要讲如何去使用这个东西。好，那这里的话，我原则上，你要带那个吗？你等下带实作吗？我应该不会带实作。你不会带实作，那我就继续讲下去哦。Okay, okay. 好 ，OK， 好，那这边的话，原则上我们安装其实也很简单啦，就是你就控下来嘛，然后控下来之后呢，或者是你可以去下载那个 zip。OK， 去下载那个 FUCK 的 zip， 那个对，然后下来之后呢，当然你就解压缩，然后解压缩完之后呢，就进来。啊，因为我们这工具事实上是用 Node.js， 我后端是用 Node.js 写的，然后
你现在如果你们去抓的话，你们现在在上面看到的版本，事实上它是Node.js 会有个核心，然后我是把它封装成一个 API service， 所以说核心的话是 Node， 然后 API service 那一层我是用那个 Sales.js 去把它封装起来。OK， 所以原则上就是你直接进去，然后 npm install， 然后 npm install 进去之后就启用 Node app.js 把它启动，这样就好了。OK， 那当然你也可以用 PM2 这种工具 去把它启动成一个 Web Service 这样子。好，那就这样，因为它是封装成那个 Sales 的那个 Service， 所以说你就直接启动它就可以跑起来。然后跑起来之后呢，你就可以去呼叫它的，就是你就可以把这资料传进去，然后就是呼叫它的 API， 它就会自动去帮你去做全自动的转换。好，那在这里的部分，我们就看一下那个它的 Profile。 那事实上在那个我们的这个工具里面，我们是有资源，就是很多的 config， 例如说你可能要同时转换呼吸器的资料，或者是你可能要同时转换像是生理量测的资料，或者是各式各样的资料，那我们可以对应到一个一个的 profile。 好，这边的 profile 不是 file profile， 这是我们自己工具的那个设定档。好，那你可以去设很多的设定档，然后当你一笔资料打进来到我们的工具的时候，你就可以告诉他说我这一笔资料我要套用哪一个设定档，这样，然后他就会根据那一个设定档的 policy 帮你去做转换。OK， 那以这里来讲的话，这就是一个设定档的一个格式。好，那原则上来讲，我们这工具我是把它定义成是 local 的或者是 no code 的一个工具，就是说，如果你是一个很基本的情况底下，你只是资料互转的情况底下，你其实是不需要写到任何 code 的。那如果你今天有需要针对一些资料去做一些处理或预处理的话，那我们有这个方选可以让你去插一些就是东西进来，然后它后面写的全部都是 Node.js 的 code， 就是你只要会 JavaScript， 基本上你就可以针对这个工具去做任意的扩充，就非常的方便。好，那首先进来呢，我们会有基本的资料去做设定，所以这里的话，如果假设我们今天是一个上传到 file server 的一个制度一个机制的话，那你就这里会需要去填入一些 base URL， 然后把这个模式指定为是 upload， 就是我资料转完之后我就要直接上传到指定的那个 file server。那刚刚有那个有会众问到说关于说那个 token 的部分，那如果你今天这一台 file server 它是有那个像 token， 或者是它是有那种权限的这个保护机制的话，那你可以把你的 token 载在这里。因为其实在 file 架构里面，我们走的是那个 OAuth 2.0 的一个架构，所以说其实这边的话，我们就是以 barrier token 的方式，那你就是把你的 access token 贴进去，那它到时候在丢资料的时候，它就会自动把这个 token 带进去，然后去上传资料。好，然后第二个部分就是我们有这个 Grubble Resource， 那这个 Grubble Resource 的部分，它就是我们刚刚提到一个 Template， 那这个 Template 它这里你可以去指定说像我的 Patient 我预设我要套哪一个模板，或者是 Prediction 的我预设我要套哪一个模板。那像以 Patient 来讲的话，那假设我之后后续我丢一些病人资料上去，那它自动转换 file 之后呢，它就会自己去加上这些栏位，或者说它自己就会把这些栏位取代成是你这个 patient 的这个，就是你这 template 的这一些栏位，这样你等于是有一个模板可以去做使用。OK， 那设定完之后，这里会有一个 Grubble 的那个 preprocessor 的这个 hook。那这里其实就是说，如果你要针对这整包资料去做一些预处理，例如说我可能一包资料进来，那假设我是从 DB 整个资料全部倒出来，那我有一些栏位是要挑掉的啊，我可能是里面有一些不相干的栏位，我要挑掉，我就可以在这个 Grubble 的预处理器先把这些栏位给它 delete 掉，然后再去喂到后端这边去。那这里的最后就是 field 的部分，那 field 的部分我们其实是有其实就是三个，一个是 source 跟 target。 那 source 的话就是你原始资料的这个栏位名称，然后 target 是你目标的栏位名称，例如说我可能是我原本的原始资料可能是 pname， 然后我 target 资料把它转换成 patient ID。 好，那在这样情况底下，它就会去读你这包资料里面叫做 pname 的这个资料，然后把它转换成 patient ID。 OK， 那当然你也可以就是去做一些预处理，例如说我这个 pname 的部分呢，假设我这个 pname 可能是 123， 但是我存到那个 file 的那个 patient ID 里面，我要让它 ID 是什么 PAT-test2-123，那我就可以在这里去针对一些资料去做一些预处理，等于是他要先把它处理完之后，然后再去塞到这个 file 的栏位里面。好，那再来的话，其实到这边就已经结束了，就是你只要把这个设定档就是储存起来，然后我们再去 call 它的 AP， 就是我们再去 call 它 API， 然后把资料喂进去，那我们资料就可以去做一个全自动的转换。好，那当然可能后面会有人想说，那 call IG， 如果是 call IG 的话，那我们要怎么办？
okay, 所以这也就是我们下一位讲者的时间了。好，来给你。好，我们谢谢第一位讲者 Lorex 详细的介绍。那我们第二个部分，我们把它简单化一点，就是我们算是进入没有实作的实作，就是我这边有 demo 一下。好，好，第二个部分就是，好，我们一样就是先进到我们的 Git repo， 然后这边有观众需要实作的可以跟着实作，因为其实接下来的内容我不会实际在现场实作，不过我都是在我的 local 端有测试过，然后大家可以跟着投影片上的步骤一步步跟着做。好，那我们开始吧。就是一样是先提到，就是我们的这个 Fire Universal Conversion Kit 是一个 Fire Creator， 要简称 FUC。那 FUC helps to convert data to Fire JSON， 像是这样子。大家应该可能如果第一次接触 HL7 Fire 的话，可能有点陌生。不过我们来一行一行看。像第二行这边就提到它这个 resource， 它是一个标准的 resource。那这个 resource 是 patient， 就是在指病人。然后有提供一些基本资料，像是这个病人上传至 server 时的 ID， 好，然后 identifier 就是说他的身份识别码，可以是他的身份证、护照号码或是病历号。好，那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如何去 design your FUC profile， 就是这个部分是比较重要，就是我们 FUC 的核心。那我们先拿专案里面的一个范例档案来做那个范例。那如果现场的观众或是线上的观众有试做的话，就是我们可以其实点开这个里面，我们可以点开这个文件，然后它其实就是在我们的 FUC 专案的根目录，然后进到 profile 资料夹，然后里面这个 dental.js， 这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 FUC 的 profile。 对，它里面的定义像有分三个区块，我们先整体的来看一下。它有分三大区块，一个是 profile 区块，这个地方定义了一些基本资讯，然后再来是这个 global resource 区块。刚刚其实 Lorex 都有介绍到，这个地方就是有些你要转的资料可能有一些全域的是通用的资料，就是比如说这间诊所他们都是属于这间诊所的资料，所以你会有个 organization 在里面。那再来还有 file 的，就是针对你的资料各个栏位去如何去做处理，包含它的栏位名称跟它目标转换到 Fire 的哪一个结构上面，然后还有预处理。好，那我们回来讲简报这边。好，这是 Profile Section， 那里面定义到我们的 Name。 那这个地方要注意一下，就是有在实作的部分，我们刚刚档名叫 Dental.js， 那你这个 Name 的地方就要把它取叫 Dental。然后 Fire Server URL 就是刚刚也是有介绍到，你可以去之后上传到你的 Fire Server。 那我们 Action 部分有两个部分，你可以选择要将我们这个 FUC 工具转换的结果直接上传到你指定的 Fire Server 上面，或者是说你可以先算是一个 Dev Mode， 就是你先开发阶段你就先 Return 回来让你手动去 Check。 当然你去上传到 Fire Server， 它也会帮你 Check 有没有正确。然后最后就是 token， 刚刚有会众关心的议题，我们这边也是有 token support， 那没有用到的话可以是删除它。然后再来是 global resource 的部分，这个地方就是说我们之后可以放 maybe 资料通用的 fire object， 那这个地方我们稍后来做说明。那 files section 的话，就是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可以找到我们的栏位，比如说这个 dental 是牙医嘛，我们牙医的话我们有个可能医师会有员工编号或是医师编号，那他目标转换到我们的 practitioner.id， 然后医师的姓名啊，这个是全处理 before convert， 比如说我们可以在他的 ID 前面加个前缀字号。然后再来是 name session， 就是我们的医师姓名，然后这个地方也是取决于你的来源转换资料，那这个地方我先快速带过，它也是有这样子的一个结构。那当然你可以转换更多的栏位，就是先你用 local 的方式写你的一些资料转换逻辑。好，那我们接下来进入到 implementation， 那这个地方就是我们会有一个情境，我们先用刚刚讲到的是医师资料嘛，那我们就拿医师的资料来当做范例。
我们这个情境是假设柏林特综合医院有一批医生的资料，他想要把它转换为FHIR 的标准格式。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柏林特综合医院的医生原始资料，它可能是从 SSDB 或是 MS SQL 捞出来的这样子。那也栏位有 ID、 医师人员、职业执照，还有可能他有医师的中文姓名，然后他的性别跟生日。那这样的资料我们要怎么做转换呢？首先我们可以先去找到一下这个医师资料对应的 FHIR resource 是什么。那 FHIR resource 它官网有定义很多 resource list， 目前应该有上百种了，这些都是可以使用的 FHIR resource。 那像是常见的像是 patient resource、 observation resource、 diagnosis reports， 这些就是一个是 病患，一个是诊断报不是诊断报告，就是量测数据，血压、心跳或是体重的这些量测数据报告。然后最后是这个是医师的诊断报告。那我们的医师资料是用哪一个呢？我们医师资料是用的是 Doctor， 是一个职业者，医师从业者，所以我们要用 FHIR 的 Practitioner Resource。 但是我们国内有定义 TW Core IG， 所以我们就选用我们国内定义的，就是根据国际FHIR标准再衍生出的一个，它有提供一些适用，我们比如说等一下会看到我们用 TW Core Practitioner。 那为什么要用 TW Core Practitioner 呢？因为FHIR 是一个蛮有弹性扩充的一个标准。那像是我们国内可能各国在于这个照护服务人员的识别码，就是我们的医师的证号，医师的那个 license number 可能会不一样。那我们这个地方就可以去做扩充，所以我们就依照 TW Core 的这个 practitioner 去进行转换。好，那如果有在实作的，你们可以先打开你们的 VS Code 或是你们的 IDE。然后你们先进到你的 FHIR profile 资料夹，就是在我们那个 FHIR 跟目录里面，然后进到点开这个 profile 资料夹。那展开之后你会发现它有这些 .js 的档案，那我们就来建立一个我们这次实作要做的Doctor.js。 好， Doctor.js。 那再下一步就是刚刚这个 Doctor.js 建立的像是一个空白档案，我们可以先复制这一区块，就是我们前面提到的这个 profile 的一个基本资讯。那这 profile 基本资讯我们可以先把 Doctor 打上去，就是这是我们的 convert profile 的名称，然后其他的一些参数，比如说你们要上传到哪一台 server， 那我们没有的话我们就先上传到我们的公用测试 server happyfhir.tw。然后因为我们现在是开发模式，所以我们先用 return 就好，他等一下会把结果回传给我们。好，那第二部分的话是我们接下来就要去针对，我们要去仔细的稍微看一下 TW Core IG 里面的 practitioner 有定义哪些栏位，那这些栏位跟我们的原始资料的关系是什么。好，我们一样点进去这个网址，然后这个网址里面我们往下滑一段，应该会找到一个 communication。 那在这边后面有备注提到说这个是我们这个健康照护服务人员的与病人沟通时可使用的语言。那我们就假设我们要先注意这个地方有些FHIR 的资料结构是可以展开的，展开成一个 object。 那像我们看到这边 C 大写 Codable Concept，只要它这个地方是大写的，我们就要去把它点开来，点开来这个栏位，这个资料结构就会再把它展开。那展开的栏位，我们就可以再看一下哦，它这个 communication 这个概念里面有分 coding 跟 text。那这种 text 可能就会是讲哦，它可能可以讲繁体中文，然后它的 coding 又是一个可以展开的结构，我们就再点进去把它展开。那我们大概看一下，它是长这个样子。那有这个红色 S 标注的是代表必须要支援的，如果你们之后系统室友要来参与我们的联测
台湾的连侧松的话是这个地方要注意，特别注意这个红色 S must support。 好，那么我把它依照刚刚这样子的这个，我们假设每位院内的每位医师都会讲中文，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每位医师他会的语言把它丢在一个 global resource， 就是等一下转换的时候，每一笔资料都会先把它套用这个 FHIR 的资料。好，那我们就刚刚那个结构展开起来大概像这样子，大家可以简单看一下 communication， 然后展开一层一层的，它是一个 object coding 的 object，然后里面又有定义 system code 跟 display。 那这个地方 code 就是刚刚回上一页，回到 communication 一开始这个页面，如果你点这个 all languages， 里面是 HL7 FHIR 它官网定义的一些职级，你就可以拿那个职级来使用，就是我们期待这个地方的 ZHTW 跟 Chinese Taiwan。那在刚那个是 global resource 的部分，就是写在我们 Dr. Jess 我们这个 FHIR profile 的 global resource。 那再还有一个第三区块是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 files。 那这个 files 是就是定义你接下来，我们等一下我看一下，好我们的资料每一个栏位，像是我们这边我们刚刚的医院要转的栏位，它可能有 ID， 它可能有医师人员执照，它可能对有这些栏位。那我们要去定义说，比如说我们这个 ID 栏位要映射到刚刚这个FHIR resource 上面。我看一下 TW core。好，稍等一下哦。我们把它点开来，滑到这个地方，它有 differential table。那这个地方就是我们 FHIR 的结构，资料结构。那我们就可以看一下，比如说ID 的地方，当然就是比较，它其实这一组 ID 是用在 FHIR server 中的。那其实你可以不打，因为这个地方不使用的话，就是我们最后 server 在上传的时候它会自己乱数产生一组。那我们接下来看比较重要的部分是 identifier， 通常是我们的医师执照号码。好，我们来看怎么做转换。一样，我们再看一眼这个资料，它有这五个栏位。好，那我们要做的第一步就是，医院转出来的资料，不管是它是SSDB 还是它是 MySQL、MSSQL， 反正 anyway， 它转出来的一个 table， 可能会转成 Excel， 那我们尽量把它转成 CSV， 然后 CSV 捞出来的栏位 title， 把它改成英文名字，像这个样子。那我们先来处理这个 Doctor License， 也就是我们的医师人员执照。好，那我们就可以回到我们的 TW Core IG， 找到这个 Identifier， 然后这个是这个医师人员的识别码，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定义，然后把这个定义展开。那因为这个地方刚刚有教过大家，就是看到这种 Callable Concept， 是有阶层性的，我们就要再把它展开。那这个就是展开里面再去一层一层的把它解析出来。那我后来解析出来之后，它的结构长这个样子，它这个 identifier 的结构长这样子。那它的执照号码就是从这个栏位，各位看到这个地方 source 是栏位名称，就是我刚刚转换为 CSV 的时候，我把医师人员执照号码的栏位名字改叫做 Doctor License， 所以我在 FHIR profile 的 source 就是指向它这个栏位。他的 Doctor License， 我要目标把它转换到 Practitioner 的 Identifier 里面。好，那 Identifier 它这个栏位资料就是一组号码，所以我们透过这个前处理资料前处理，我们就会把它的资料喂进来。喂进来之后，回到我们刚刚说的 TW Core 这个结构展开之后，你把它展开变成这样一个JSON Object 的形式，那我们就把它填到对应的位置。好，所以等一下转换出来就会是医师的执照，然后并且是符合这个 FHIR JSON Object 的格式。那其他的也是以此类推，像是我们的医师中文姓名栏位，这个部分就是那就是 name 也是一个比较复杂的，它展开来有 use， 它是 official use， 或是它的中文名字叫 text， name 点 text， 要把它展开结构，那写成程式码就是这个样子。
我们一样是到我们的 Fog Profile 的 Files 栏位，然后去给它新增一个这样子的转换区块。然后我刚刚也是要注意的地方是，我刚刚也是把医师的中文姓名栏位重新命名成 ZHTWNAME， 那这个地方就是你的资料来源的栏位名称，那这个地方要稍微注意一下，那转换就是转换成 NAME Practitioner NAME， 然后 return 这样子的一个 file object。 好，最后这个地方就比较简单，像是医师的 gender 它定义就很清楚，后面有写一些标准的职级 male female other 或是 unknown， 那就选一个用。好，那因为我们这个地方没有需要做什么处理，我们看我们前面的资料其实是蛮干净的，我们 gender 就是有照规则来，就是 male 或是 female， 所以我们这个地方不用做额外处理的话，我们就直接告诉他说我们的 gender 栏位也直接转到 practitioner gender， 我们就不用再做处理的程式码，所以这边的 code 就比较简洁。那最后是医生的生日，那这个地方也是他定义出来，它的这个结构也是非常简单的，就是 date， 所以我们一样 birth date 转到 practitioner birth date。 好，那最终把我们的栏位刚刚那些栏位组合到 files 区块，整份文件就会长这样，我们刚刚说的 ID， 然后 doctor license， 然后 ZHTWNAME 医师的中文姓名，医师的性别跟医师的生日。好，这就是我们一份简单的fuck convertProfile 的实作。好，最后一段是 Test and Verify。 那大家刚刚如果有跟着实作的话，你现在可以把你的fuck 给它 relaunch， 重新启动一下，它要重新读你刚刚写的那一份 convert profile。 好，那要我们要测试之前，我们必须先把我们刚刚那一份资料，就是 CSV， 还记得吗？前面的这个栏位资料，我们已经把它转成 CSV 了。你要把这个 CSV 资料经过前处理，那我们之后可能会把它整合到 Fuck 工具里面。你要先把它转换成 JSON。那其实我们目前都是透过线上工具去转。然后因为这个部分就是我们要配合我们的 Fuck， 我们这个工具是吃这样子的一个 payload 的。你要 post 这样的资料就给它，就是 profile 部分要指定 profile name。然后 data 就是塞你刚刚转换出来的 file JSON。 好，最后的部分就是我们刚刚资料整合成ready for fuck， 就是我们准备可以 post 透过 RESTful Client 工具给 fuck post 给 fuck 的资料样式就长这样子 profile， 然后我们指定 doctor， 然后 data 就塞入我们刚刚转换出来的。那么RESTful Client 应该各位相信各位都有用过，我们的前一场的 FirePanda 其实也可以拿来发这个 Postman 或者是 YesGo Attention。 好，那因为我时间快没了，好，所以我们最后就是 Success， 各位看到那最后这个 Success 基本上就是你的资料大概有8-9成转换是没问题，只是最后还有一些就是 Fire 的，你要去检查 Fire 的一些 System Code 跟 Value 有没有去 match 到目前的版本，match 到你 Fire Server 的结构，那这个部分是比较进阶的，所以比较进阶的验证你这个转换出来的格式到底有没有正确符合我们 TW Core Fire 的 IG， 我们留在连测松讲 MITW 2023连测松会有更详尽的说明，那就是欢迎各位可以报名我们的连测说明会，谢谢各位。那个时间的关系，所以我们可能要切换到下一个讲者。不过我们这议程会是议程委会是一整天哦，所以如果说你们有在 QR code 上面，没有在那个 QA 里面有提问的话，那在适当的时间点我们会做那个切换的回应这样子。那也欢迎就是说各位在我们的摊位，还有我们这个上面我们的今天的讲者。应该都在这边逛吧，那如果想要找人的话也可以透过我们工作人员，我们可以知会他们一下，那可以过做进一步的一个交流这样子。 OK， 好，那时间关系我们接下来就换请下一位讲者来为我们介绍关于那个 Fire 对于基因的这个转换。那我们也提出了一个
一个所谓的 FHIR 的一个转换工具、哦、那对于这个在基因的资料库建制的部分呢，也提供了这样的一个开源工具，让大家在后续在使用上面研究上面呢可以做使用、okay。